这歌70、80、90后都不陌生吧。实话告诉你，这位发飙的哥们儿和这首歌曲可有不小的关系，因为他有一个响亮的名头，葫芦哥。我有一个多年的老邻居，他们怎么就住进这深谷里呀？他们到底是哪儿来的那么多的钱呢？我很生气。不会吧，啊，您是葫芦哥，看您这形象可和我们可爱的葫芦娃差距大了，我就不明白您为啥叫葫芦哥。房子太贵了，我买不起呀。葫芦娃，一根藤上几朵花，风吹雨打都不怕，啦啦啦啦。高中一年级的时候，刚参加这个学校的一个演出，那时候刚开始组乐队，一上台就会紧张，就说了一句话，大家好，我姓卢，葫芦的葫，结果台下全都喷了，就是这么得了。